如果你支持陈雄文部长的版本，所以你现在你就任之后一样，未来会把19天下降为12天，因为你这个立场跟陈雄文部长并没有遏制嘛。对，但我跟他不一样，是我们现在有修36条。好，这个待会我再跟你讨论哈。你在接受访问的时候呢，其实也有提到说，那这样子他就会恢复，对，恢复这7天。没有没有，我要特别讲37条。你等一下，到6月21号以前，你都还有时间。同样陈雄文的版本再送一遍，不行吗？包伟，大概不能这样子吧？你为什么不行？决议都已经告诉我们说这里要删，他只是退回啊。没有，他决议是删除或是废止，而且决议的内容都讲到说我们应该要罚，要定在母法里面。那个讨论的过程我们都在这里，我再把它送回来，我不等于是对委员会是一种不尊重了？你明明就知道全程都已经，那是为你的理念坚持啊。有点断章取义了。为什么我们36条是一样的？我们同时强调37条要修37条。你可以再大声一点。对不起，我只跟你说明一下，说我们从来没有欺骗劳工了。每周40工时就是要达到周休二日，60多早就周休二日，60多早就周休二日。不是陈雄文部长做的是错的，我们国防部不长做的才是对的。我从来没有讲说他是错的。我们不是陈雄文部长没有周休二日，只有国防部长有周休二日，这些都是错误的。从来没有这样讲过，我只是说落实，我没有讲过。我不管你有没有讲过，并没有要把所谓的劳工7天的这个国定假日真的做恢复，未来还是要删除，对不对？我这是实话，一样是12天了，你跟陈雄文没有差别了。是不是？我郑重澄清，是我们恢复7天是因为决议的关系，落实了以后会修36跟37条，这个都修过以后就全国一致了。全国一致几天呢？对啊，就12天啊。对，好，就是这个答案。但是36条，大家不要忘记36条没调整啊。所以国防部长跟陈雄文部长是一样的，全部修完就是12天。